去了也是无能为力。以老朽之见，你应该留在上饶，本乡本土的，也好应付自如，啊。以先生的才学，应该留在本县发展本县教育。我等愿联名上书省府。 挽留先生。 感谢方丈对本县教育事业的帮助。先生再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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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生再见。 皇室的列祖列宗，膝下儿孙禀报：今有吴门中第三十四代男清谷，光耀门庭连升三级，荣任中华民国江西省上高县县长。清谷特择吉日，报喜于祖宗堂前，致祭于。 祖宗凌驾之前，南昌备战，先生准备怎么走？从樟树绕过去，上岸再雇牛车。哦，锦绣河山支离破碎，这一省之内还要如此奔波呀！上高崇尚古法，民风憨实，这是我给殷勤矿长如先生的信。 他在上高颇有人望，或能为先生分忧。谢谢吴兄关爱。清谷，就此别过。啊。恭送黄皮靴高人。爹。 提学是什么？宋代和明代的教育局长叫提学，前清呢叫学政。可现在已经是民国了呀。自来文人好古，雅人尚礼。宋代呢，文华鼎盛。 那个时候啊，是文人最喜欢的时期，所以呢，大家都愿意用那个时期的称呼。哦，这祭祖的时候啊，人多，我也没好闻。你当真是连升三级了？ 按照教例呢，我越过了财政局长、公安局长，应该是吧？
就应该到了啊！是啊。哎，你看，有船来了啊！喂，船上的是黄先生吗？ 县长大人，我想县长大人已然上任，这第一件事得去拜见罗将军，请示一下驻军需求，制宪方略，之后再召集僚属。明天吧。 黄县长，原本这个学校是该修的，省府已经拨下了头款，南昌市县以后，谁也不知道日本人什么时候打过来，这学校就不敢修了。现在就是这些学生，一共三个年级，四年级以上就转城东高校。城东高校跟这儿比如何？哦，原本是要一起修缮的。听说黄县长在上饶鼓励读书，劝导后进，颇有声望。 这校舍的修缮款现在还存着吗？我说呢，一直推三阻四的。现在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呀。你这冬天到了，这四处透风的，这我还受不了。应当追究是哪个挪用了专款。不急，先解决此处的问题。 卖豆腐嘞！香甜心灵的豆腐。中华民国上高县政府。哎，兄弟，这干嘛呢？这是？哟，军爷，这你还不知道啊？县爷搬家呀！ 县太爷，走走走走，军爷慢走，就变了县了。卖豆腐嘞！
到西，飞到西，飞到东，飞到东，飞到河岸边，飞到河岸边。小鸟睡得浓，小鸟睡得浓，飞过张家墙。啊，县长，那进去吧。哎，这里有只蜗牛。哦，走，兵灾停。哎，你看这县政府怎么回事了？哎，是啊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哎，门面，哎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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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谁说不是？你看那是在干嘛呢？昏昏暗暗的。啊，哎，县政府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还有这样的县政府？委屈你了，这么乱的时候我们一家人还能在一起，我心里就踏实。家有良母，妻子不腻，家有贤妻，妻夫不奸。我何德何能啊，受不起。哎，陈叔。黄夫人，黄夫人。王县长啊，心疼我们学生娃，又没有官架子，是我们给的。哎，哎呀，这，哎，给你钱，钱得给你啊。王面，我钱你拿着。县长大人，大老爷，替我做主啊！大老爷，王县长，是啊。这是县长大老爷，是，我刚收的青菜被傅爷抢去了，我的崽在武汉打仗死了，现在没人替我出头了，大老爷替我做主啊！是。谢谢。来，您坐。哎，老人家，
啊？是我无能啊，我没有找到抢你菜的兵。哎呦，我可不敢这么想。这钱呢？你回去买米，你拿着。县长大老爷，你这样做你是赔不起的。这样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，太多了。上高速，恩麦特运。看看具体内容吧。好的。那就重写一张。可以，是。请。到这里走了多久？半天。那我就给你三分钟时间。请问罗总司令，何为仁者无敌？点出孟子，请先生捡重要的说，三分钟很快就到。我所说的是天大的事儿。所谓仁政，就是轻徭减税，让百姓精作土地，教导子弟孝悌忠义，感受仁政教化的人有忠信之廉耻，遇事才能向前，而不失仁政者，人民就不支持政权，就会背叛，故仁者无敌，唯有仁义。时间到了，先是请回吧。
总司令，南昌的日军调来了大批的骡马，看样子是要准备进攻了。联络时间到了，准时给军事委员会和薛长官汇报。是。是。好。新来的县长怎么样？酸如。江先生，这是在儿戏军事。熊主席啊，如今上高已是前线，你怎么给我派了个书呆子来？哦，愿闻罗总司令高见啊。您看能不能另派能员出任上高县长？啊，大军驻扎之地，人心浮动啊，军民事务繁复，没人愿意做地方官，何况我这里也没有人手了。皇亲谷其人虽是书生，但一身傲骨，处事公允，省府才不次拔擢，还请罗总司令多指点他才是啊。这样那就叨扰熊主席了。啊，不敢。再会。再会。一如侯门深似海，抗日同僚似路人，国破如此，百姓苦难，官气十足，藐视斯文。就在这边，嗯，这边，对，这边。没事，看看去。哎，到了。哎，小心！来，县城大老爷，你要给我们做主啊！做完，当心的点儿，你给我做主。谁在这儿？请你观天呐！就是罗，这人命啊！多可怕！是我杀君日坏，怎么办？王爷给我做主！人命关天呐！王乃成，矿庄市被士兵奸污，你愿意坐镇画押吗？愿意。画押。你可能认清奸犯，能。你愿意指认吗？愿意。好。你们三位，矿庄市哭泣投潭，你们可是亲眼所见？亲眼所见。是。那你们愿意画押吗？愿意。愿意。画押。老表，案情已清。本县查，矿庄是守寡以来，上孝敬公婆，下抚养孩童，突遇变故投潭受劫。本县以为，矿庄是劫掠可表。叩谢黄大老爷，还我矿庄一门清白。你们只要清白。国难当头，不敢事情。上高百姓
的确是淳朴善良。你邝家是要清白，我黄金谷身为县长是要公道。上高县求见罗总司令。何人在这大呼小叫？上高县求见罗总司令。罗总司令有要务在身，请明天来吧。黄金谷求见罗总司令。这是罗总司令的驻地。黄金谷军事机密，押上。求见罗总司令。黄金谷求见罗总司令。黄金谷求见罗总司令。黄金谷求见罗总司令。先生今日又有何见教啊？还是讲仁政。孟子的教诲传习了几千年，贵县屡次以此训诫，却是为何？大敌当前，本应军民同仇，今顽民肆虐，强买强卖，搜刮百姓，奸污民女，逼出了人命。总司令若有包庇，我上高百姓凭什么和大军共进退？孟子以仁政教化数千年，而做到者寥寥无几。我请将军今日坐。仁政之下有国法，我请将军今日行。这是命案的详情。先生十分清楚，国军的成分复杂，这个部队不属于本系统，贸然处置恐不属平添义气，怕对战事不利呀。上有国法，下有民情，中间有良心，我等一天，将军自断。个酸丁县长，我话都没说完，无礼之极。各位老表，
城外出了人命，大军的人奸污了民妇，还不像话！这种话怎么说？纸人为保贞洁，投潭自尽。我亲自投函讲理，一天了，大军没给我们上高一个公道。我上高县为抗日大军一忍再忍，今天不忍了。我上高的百姓为生计一让再让，今天也不让了。不给上高争一个公道，本县就惯了这顶乌纱帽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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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总司令。总司令，上高县罢市了，而且是县政府下的命令。大敌当前，大战在即，上高县此举太不知轻重了。时间拿捏得真好，让我们无法大事化小。哼，上高县这个黄某狗辣。弼，姓张，是奸犯王某的师长。敌人管束不周，以致奸犯纵恶，酿成大祸。敌人有罪，奉罗长官之命，敌人现将奸犯带到，请相关人士验明。邝乃成，查看。是县长。是你，县长，就是这个畜生。验明正身，常师长，请行刑。张市长，可是在给奸犯求情。张某没脸求情，只是这个奸犯屡次参加敢死队，是我师一员悍将，就这么死了，确实让我心痛。我请老表们给他一个死在战场上的机会，也算立功赎罪。我说张师长，这个请求确实过分，我愿抚恤死难者家属1000元。1000元，王县长，老表们开恩呐。张师长，请起。张师长，你可知有国法在？法也要关乎人情、军情。现在日军压境，你可知道是天理在？自古杀人偿命，上高的百姓要的不是他戴罪立功，要的是偿还血债。军人更应血染疆场。黄大县长，各位老表，给他一个更好的死法吧。
这与国、与他都有好处。强奸民女，致人死命，他凭什么要一个好的死法？国家正是用人之际，黄县长，不要寒了弟兄们的心呐。 你不过是上上下下不好打点，所以跑到这儿来装装样子。黄县长，你误会了。那你是欺负我们上高的百姓善良宽容，才提出了这么无理的要求啊？张某绝无此意。那你就不必在这儿小歪理、动假情、有重利的。你请回吧。请。 黄县长，也请你呢，把你的部队带离上高，上高的百姓不欢迎你们。我军驻扎此地，是奉军委命令保护上高。保护上高，你们保护不了。我上高虽小，但用不着土匪的保护。我上高虽弱，也不受强权的侮辱。 一个寡妇受尽了侮辱，能投潭死劫。我上高男儿为保卫家乡，即使是拿起锄头，也能和日本人血拼。黄县长，你不要太意气用事。笑话，我饱读诗书。 怎么会意气用事呢？我会成文给江西省政府，请求你不离开上高，我也会成文给军事委员会，让他们为上高的百姓主持公道。秦皇县长，顾念我师生誉，如此，中国虽大，也断无我师容留之地了。张师长，设想这里是你的家乡，你部下的行为像个土匪，你又包庇你的部下，那你们家乡的老百姓？ 记住你母亲的病德，努力的生活，做一个忠孝节义的好男儿。老朽今日就拆个好公架，七七之内挂起来。届时，我族人还要请黄大老爷莅临接红，再养尊严。黄某尽量，即日之期呢，还请老人家。 遣人知会，如不能履约，黄某当派员共襄；如不能来，就此谢过。这个怎敢？我旷世一门的清白，是黄大老爷用性命争来的，又允海员接红何过？严重了！严重！ 难道？喊两下！难道？难道？听到没得？这是难道？难道？兄弟们，开枪啊！开枪！
传令全师，再有滋扰百姓者，这两个便是样子。是这么近，骑马的大官打死了抢菜的妇人，就在我眼前打死的。你真的看见了？就在我眼前打死的。总司令，一起吃。啊，我吃过了。你看一下，这是张师长的请战书，他要以战功来雪耻耻辱。支持者近乎勇，可用。这吴秘书跟我讲，人家要赔钱，戴罪立功，这也是情理啊。有国法，有军法。这里呢，随时要开战，现在要是不重罚，这打起仗来，兵就会肆无忌惮的祸害百姓。我呀，身为地方官，不照顾百姓，那就是我失职了。总觉得枪毙了肯用命抗日的，可惜了。老兵，你这地怎么只种这些啊？日本兵就在南昌，来了怎么办呀？那这也吃不饱啊。那也强国被日本兵抢去，我还省一半种粮呢。钱请客打探关节，千求百求卑躬屈膝，我这读书人的脸面都给丢尽了。这好歹从上高调到了重庆任职，谁知道这一到重庆却踩进了个大坑，经常被小鬼子轰炸。这活着比炸死更难熬。我那点薪水在重庆只能够买三四十斤大米，我这一家人到重庆的第一天就挨饿。别说我了，那参谋总部的上校，那穷的连皮鞋都偷，没门路，没办法呀。于先生回到上高，有何打算？后悔呀。若是于先生有志于上高的治理，上高尚有民政局长的空缺，我愿意上书江西省，请于先生回来去救。黄县长盛情，于某心领了。可于某是个胆小的巡吏，实在是不敢回上高，再经受那度日如年的煎熬。我变卖了家产，想回上高买些便宜的粮食，可这没有黄县长的手谕，实在是运不出去啊。买多少？1000斤。这1000斤粮食吃完，
就算是仗没打完，这饿死我也认了。一千斤，多谢黄县长，大恩大德。哦，快快请起，余兄保重。先生说的可是真的？大概是吧。我当重庆是天堂，生不如死。覆巢之下，焉有完卵？国难当头，哪有天堂啊？怎么了？我们一家人就在江西，哪儿都不去。没灾没祸，没战乱的，也没有大军在这驻扎，你们凭什么涨价呀？就是啊，还涨这么多？哎，这没米啊，这不秋收刚过吗？正是米最多的时候啊！哎哎，去把票引子拿过来。哎，您看，您看。钱买粮食，这犯什么法了？我给你体面，你却无礼。你要是再闹，我就把你绑到罗将军的辕门，按军法处置。全都是好东西。带着你这一千斤粮食，回吧。那我49000斤呢？走私没收。你，何建国，你不把粮食还给我，今天我就死在这儿。请便。这个票引呢，从来就是先签字后盖章。像你这样的老商户，怎么还能出这样的纰漏啊？看出来了，可他是个官儿啊，不敢惹。是啊，山高人本来就苦。下次呢？老东家还有这样的难处，只管往我黄某身上推。要是太平年景，50000斤算什么？就是卖50000斤也不会涨价。粮商挣的就是囤积的钱，可现在谁敢囤粮啊？我这铺子是咸丰4年开的张，还不知道能不能开到明年呢？您是个好官儿，可现在
好人斗不过坏人呐。县长，嗯，罗将军召见。何事啊？他没说。快点，快点啊！快点站好了。这是何事啊？王县长，卑职接到十九集团军的命令，让加强戒备。为何？城外发现了日本人的奸细，让我们加派人手，怕他们跑到城里来捣乱。王县长，你没收了人家四万多斤大米，大手笔呀！我只是想给上高的百姓留条活路。俗话说过犹不及，重庆方面发话了，希望先生网开一面，请指教。卖他们万把斤粮食，这样大家就都能说得过去。上高城小粮少，请贵人踏出巡粮。黄县长有所不知啊，我的军需弹药还要指望这些贵人，请先生高抬贵手。事情前后经过，我已据文禀报江西省府。省府必有处置，将军应知，若搭起仗来，那是上高的救命粮。你怎么知道要打仗？日本人就在南昌，百姓都留后路，我身为上高县长，必应居安思危。圣人当不可欺我。今日敌情如何？新增南昌敌约五千余人，现在集结于南昌城内。广城港现在还没有动静。其集结的部队番号有池田、森重、木本等步兵部队。现在他们又新增安邑敌约一千五百余人，他们是分开前进的。看样子是在补充兵员。黄县长，你好，给我来一包蜡烛。今天我见到罗将军，提到了打仗，他没有反驳。过两天我会上饶，三天之后返回走水路。我对军事不懂，你找个人给我讲讲。再过几天，是父亲的忌日，我要回上饶祭拜。要一同去吗？
我有职守，得快去快回，你们这次就不要去了。那几十宗，我准备祭品。我先交代一下县里的县务，就走。这是换洗的衣服，这是蜡烛，纸什么的。苦酒一杯，聊谢各位，请。军国，你这是何意呀？这多年来，倾国所作，能够约功者，莫不从各位贤达鼎力相助。倾国所为，有为李旭者，莫不成各位贤达包容，倾国无以为报。倾国，莫非上高之任有不顺之处？我听说先生在上高正升日龙，是谁人作梗？前辈仁兄多虑了。那就是上高要出大事了。倾国，若如此，你将作何处置？职守，操守。若如此，你又作何托付？我既为上高令，上高乃是我的上高，上高子民乃是我的子弟。放心，先生子弟亦我等子弟。先生请放心。先生放心。谢谢。请子翁，众仁兄与我满饮此杯。子翁，这是怎么了？倾国怕是回不来了。何出此言？县令的职守是与城共存亡，读书人的操守是亦不受辱。上高怕真是要出大事了。薄酒轻慢意，轻舟过江州。从容高一去，一水当倒流。
上月日本人秘密地押送来大量的骡马，我们是查到了马粪才弄清楚数量，比以前多了4倍。皖南之后若上高开战，我如何应对有指示吗？我们正在和蒋谈判，谈判结果未出来之前，恐怕要靠你自己判断。上高开战，我守土有责；上高沦落，我就投水自尽。老李，你现在告诉我，仗打起来，我该怎么办？最难的是挺过第一次战斗，挺过去了就好办了。其他的，就是常识和训练。咱们每村每甲需在近日切实督促每户人家，备米30斤，炒米10斤，干柴10斤，盐、纸与器具够用，每5户带锅1口。每村出熟悉山川道路的向导若干，自备30日炒米，锄头、砍刀各1。明日起，各村保甲带领熟知山川之人，勘察躲避战火之所，距离道路远者有活水、取柴处为佳。各村呢，需选址数处，报与本县。县长，是不是要打仗了？就算是要好。老表们，上高呢，本就临近战线，提前准备，避免损失，正是本县与各位之职责。听县长的，我们去准备吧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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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准备吧。重庆，蒋委员长训诫：南昌日军34师团，合增敌约15000，除守一线约4000外，集结连塘4000余，罗家集2000余，南昌4000余。并拉夫2000余，南昌所到骡马共为敌原有4倍。连塘县运输甚繁，有窜扰模样，新旧机场现停机20架。报柏林长官。今天的菜真好。好难吃啊。好，不过再来吧。好好好，来。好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多来点这个。好的好的，谢谢。好，慢慢吃啊。好，谢谢。来，多吃点肉。哎，好。再来点鱼。好。来，好。嗯，还有呢。谢黄夫人。就这个。完了，纳税，太夫，吕宋。这一年呢，各村的保家长都辛苦了啊，都辛苦了。县政府呢，本来应该是好好的犒劳犒劳大家。哎，我黄金谷更应该感谢大家。王老爷来了，大军不闹了，咱们的日子才能好过些，对不对啊？对。王老爷有骨头，有办法。对。这个，这几个乡，先呢，推到这儿，啊，然后沿着这条路，沿着这边这条路，全部到王保长那儿。对了，王保长，你呢得跟这个老表说清楚，你看咱们都是乡里乡亲的。啊，得互相帮衬着。好嘞。刺骨呢，只有官才能打伞盖。我今天就把这个体面呢让给大家。一旦开战了，咱们呢各自带上伞一把。咱们把伞撑开，给百姓撑出一片天来。伞在哪儿，咱们官就得在哪儿。这老表们呢有事也好找。
哦，对了，我还要叮嘱一下大家，枪炮过来了，先蹲下啊，也或者是趴下，千万不可乱跑。饭馆送回去呢。我想问你一句。上稿城守得住守不住？我现在已经把全线鼓动起来了，你要是守不住，我就是死上一百回，我也弥补不了上稿百姓的损失。开战后，我的司令部移驻城内，这是军事机密，请不要外传。开战后，我随大军去前敌，我的家小也留在城里。
不要去城门口买菜，以免百姓误见你想要跑。你爸是读书人的家眷，遇到事情不要慌张，不要失态。买米啊，一次不能超过三斤。还有，不要去跟百姓争利。知道了。王县长，行，哎，让一下，哎，好，跟上，跟上，走，走，走。哎呀呀，我们黄乡怎么的？磨难了，磨难了，逃兵要紧。快走，快走。王县长，兄弟们就要上前线了，给大家说几句话吧，就讲讲三民主义。跟他们说这些，他们不懂。你应该告诉他们，打伤了呢，有人抬；打死了，有人买。要粮，上高给；要人，上高出。让日本人知道，咱中国人懂得礼义廉耻，骨头硬的。痛快！兄弟们，伤了有人抬，死了有人埋，要粮有粮，要人有人，安心杀鬼子吧！北边打得不错，南边打得很辛苦，不过日军的损失也是惨重。我们沿湘赣公路的各要点都修筑了工事。黄县长带民夫从征，他的家眷在城里，你去关照一下。是，
吃一口吧，司令。一天都没有吃东西了。先干活吧，咱们干活吧。咱们呢，放着大军，把日本鬼子赶出去。
敌军的第34师团攻势很猛，目前已经攻下了我军的第1道防线。 传令各军师长，本人决心与上高城共存亡。你呢，辛苦进城一趟，传我的命令，凡是能起火的人家，都要着迷，以此军用。 身子低一点，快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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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兄弟们一天没吃粽子，哪儿冒烟，鬼子的炮弹就落在哪儿。想想办法，你等着。各位老表，大军日夜奋战，一天没吃东西了，请各位老表。 帮一把，炒米吧。国家有难，贫富有责啊！谢谢各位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怎么回事？ 身上，黄信长，黄信长，这太危险了，你这是，小心点。给你们带了一些炒米，谢谢了，谢谢老表们了。 快下去吧！放下走，这太危险了，快回去吧。哎，张师长，将士们保重。弟兄们，准备！ 中路目前正在日夜激战，丢失的阵地都在反复的程度，而且日军的攻势始终不见减弱。
我军伤亡惨重啊！大和茂一定在一线部队后面督战，派补充团增援74军。我们的决心不变，继续围歼南路的20旅团，然后再围歼大和茂的34师团。黄清谷在干什么？应该在监修下坡桥的工事。罗总司令，快20天了，我看见前方的部队拼命厮杀，然后一步一步的后退。我还是那句话，这上高城守得住还是守不住？黄县长，请跟我来。请看。沿公路直逼我上高县城的是敌主力大和茂的34师，是敌中路。北路是敌33师团，南路是敌混成第20旅团。日军的原作战事态为分进合击我上高县城。经过这些天的作战，敌南北两路已被击退，中路日军即将被我9个师合围。你说我守得住守不住？给口水喝呗。上茶。回家看看吧。还是洗干净了回去好些。读书人嘛，总还是需要一些体面的。黎明前有一批弹药运来，要送上径山。只要守住径山这个上高县的门户，这场仗我们就能胜利。你再辛苦一趟，我得雨衣送你。不用。雨伞，老表好人。去看望一下黄夫人，送500块钱给她，以示慰问。是。我70军现在已经攻占了南茶楼，我军对日军的34师团已经完成了完全合围态势。是啊，现在就看径山，只要能守住径山，一天就够。
老表们，把手上的担子放下，先放下。听我说，咱们呢，把这队伍呀，一直排到阵地上去，然后这弹药箱，一箱一箱的往上传，知道吗？好。黄夫人不肯收钱。黄夫人说，黄县长来信讲，城破投河，魂归家乡。黄夫人决心城破即刻带孩子跟从黄县长投河。命令集团军警卫营留下一个排，其余增援径山，与日军决死一战。是。后世的人们，你们还会记得那些战死的兵吗？你们还会记得那些淳朴的上高老表吗？